一寸柔肠，一抹清愁，情意落山，你我若间乱了谁眉眼，兜兜转转往事出现，却难辨世间真假，时间尽头与你相守无所求，蓦然回首，时光搁浅，凝春短，风雨凄寒，驻足石板，谁泪流满面，长夜漫漫，深深轻叹，唱不尽什么人？什么人在那装神弄鬼？去那边看看。是。细想，参见丑娘娘，在下骆九臣，任司天监一职。司天监是做什么的呀？观星下，预未来，无所不知啊。这么厉害啊，果然喝大了。宿命如此，莫要执拗。什么？留下。现在的你，才是真正的你，完整的你。这府里的人怎么都神神叨叨的？
啊！不行，无足必事百年，不能暴露身份。你刚才说他自己跳湖，是，后来娘娘又自己又上岸了，还被。看来姑得亲自试他一试了。丑娘娘起死回生，王兄好像有些不太开心呢。刚才怎么不出来啊？谈话实在太过精彩了，不忍心打断。这些年陈帝游遍千里河山，听过好多离奇的事，但是像娘娘这样起死回生的还是头一回听说。这次回来打算待多久？说不准啊，不过会先陪母妃一段时间。不陪陪王兄我吗？王兄，你府里家里众多，还需要我陪吗？你该成亲了，找个人管管你才好。怎么连你也开始催我了？心情不好，陪姑喝几杯。还得先去母妃那儿呢。晚些再去，走。哎，连翘啊，那天晚上我落水之后救我的人是谁啊？不知道，我发现您的时候，您已经在岸上了。他到底是谁？程娘娘，君上让您今夜侍寝呢。哎，真是开门有喜，娘娘，您的好日子要来了。真的吗？不过，什么是事情啊？陪君上睡觉。要把握机会，好好表现。我表现个鬼呀！叫我陪那个暴君睡觉，
做梦去。蚊子，哎，总管，里面是不是有点酒呀？对啊，要不咱们催催？哎，去！丑娘娘，哎呀，你准备好了没呀？这已经来不及了，咱得走了。姐啊！快！拿被子。没事。走。是。这丑娘娘，不是，丑娘娘，我的妈呀！总管，你怎么了？娘，你这是，你我这这啊！君上品质高洁，斯文与豪情兼备。我呀，我就把这朵象征着孤标亮洁的菊花画在脸上，他一定会喜欢的。哎呀，娘娘思路清晰，条理感人，想必这诗词肯定是好了。恭喜！至于这个菊花妆嘛，哎，还是很有创意的嘛。是。怎么了，娘娘？这平平淡淡才是真，简简单单才是美。咱们还是不要这个妆了，连桥去给您擦了。那怎么行？时辰快到了吧？总不能让君上等着呀，是吧？哎，这是走。啊！这，你这是？哎呀，娘娘，你得脱光了，钻进被子里，我们抬您过去。脱了？啊，对。我不脱，我自己走。哎呀，这不合规矩的呀！那我就不走了。你这，娘娘不要为难小英子嘛，是不是？哎，行，娘娘您请吧。小英子总管，我们娘娘她刚刚恢复神智，还有一些小孩子心性，万一一会儿惹怒了君上，还求您帮忙说说好话。哎呀，这因果啊自己造，这忙啊本总管帮不了。哎，这是从边塞带来的，都给您。哎呀，这以后嘛，机灵一点，是吧？啊，这要再碰到一个安稳的地儿呢，给你挑过去，啊。烟火，这，哎呀，蹲下，哎呦，过去了。你们这是在做什么？参见纪王殿下。这位是？这人好眼熟啊。这位是
丑侧妃。臣参见娘娘。我想起来了，娘娘，那晚是他救了我。娘娘，他好帅啊。娘娘，如此，本王先行告退。啊，恭送纪王殿下。哎，娘娘。恩人，你可曾记得我？啊！娘娘，你快放手啊！放手啊！臣对娘娘早有耳闻，今夜却是初次相见。初次。不是不是，上次在水里也是你。娘娘，小事记错了。臣刚陪君上喝了几杯，君上心情甚好，看来今夜娘娘会有一个美丽的夜晚了。哎，娘娘，既然已经歇够了，咱们走吧。哎呀，开路。生命宝贵，且要珍惜。这个脸，哼，都怪那个吕敖。娘娘，哦，这个丑青丽嫁的为什么不是纪王啊？而是那个吕敖。算了，豁出去了。什么声音啊？孤岛要看看，你是真失忆还是假失忆。
过来，过来。你怎么会被抓进这里啊？这些人太可恨了，我放你出去。嗯，要小心，不要被发现哦。你怎么又是你啊？你怎么可以进？难道他是？你就是君上？根本没时间管后院的妃子，这么禁欲啊！赌一把。讨厌，你说人家拿什么来赔啊？来，先喝一杯嘛。喝多没意思啊！啊，咱们换种喝吧。你逼我的，看谁恶心得过谁。先滚了，站住！
孤的宠物把你扑进了公河里，你因祸得福，不记得就算了。哦，原来是那匹狼把丑妻泥扑进水的，这人都把自己撇得干净，哼，果然是个暴君。你的宠物可真可爱啊！啊，是我因祸得福，真是谢谢你啊。 那没什么事儿，我先滚了。今夜所言为真，句句是真。啊，好疼！这是什么？这是我爹送我的。那。 这剑，那我可以滚了吗？啊！你要干嘛？ 勉强能看。啊！你盯着我干嘛？啊！这暴君又想对我做什么呀？ 想留下？不，我马上就走。真是个蠢货！大清早的扰人清梦。哎，姐姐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思睡觉？叫谁姐姐呢？ 本院看着比你老吗？王妃娘娘年轻貌美，岂是我能比的？只是您地位高，敬称敬称。哼，姐姐，你也听说了吧？
那个丑青离已经恢复了智力，脸上的红斑也不见了。见过他的婢女啊，都说变得挺好看的。丽娘，你既然这么热衷于此事，那就去一趟染溪院，叫他过来，让本院也看看。是。啊，娘娘，娘娘你回来了。是啊。怎么样，君上没有犟罪你吧？没事，让我睡一会儿啊。累了吧？连翘去给您准备洗澡水。哦，累倒是不累，就是饿。嗯，那个，对对，一晚上肯定饿了。那连翘去给您拿些东西，补充体力。等会儿，你是不是误会什么了呀？哎呦，昨天晚上真没什么。哎呀，娘娘您就别害羞了，连翘都懂。你懂什么呀？啊？反正就是懂。那个饭菜都准备好了，我去给您盛啊。哎。血玉是蓝雨留下的东西，为什么昨晚突然有感应了呢？看来我要在这府里再待一阵子了。哼。对不起，娘娘，没有办法给您准备更好的食物。这个就挺好的呀。嗯，好吃。嗯，你也坐下一起吃。那哪行啊，连翘是奴婢。让你坐你就坐。哟，吃得这么穷酸啊。都是为年来破厮杀，银烛发簪赠君别牵挂。缘来缘去啊，咫尺遍天涯，如不能回别辜负了年华。若想诗句想唱给你，若再相遇必定心意不离。不问来期，只愿余生心无力，与你朝朝暮暮相依。失去。